这天气越来越热了，我最头疼的事儿也来了。你看俺两个双胞胎闺女把衣服穿的有多脏，衣服上面她给你滴的都是油，吃的火龙果还有芒果，把身上都搞满了。幸亏我有洗衣服神器，烧点热水倒到盆里边去，取2勺爆炸盐，给它搅拌一下。衣服不太脏的泡至2至3个小时，很脏的就要多泡点时间。盆里边放点洗衣液，效果更佳。还有俺这个白衣服也是穿的脏的不能要了，上面崩的都是油点子。大家都知道毛巾是最脏的，也是最难洗的。今天我家的这个衣服真的是太脏了，所以我给它泡了一夜。你们看看这个衣服还没用搓拿，都泡出这么多灰了。把脏的很的地方用手随便搓一下，再倒到洗衣机里面去洗。我泡的时候没放洗衣液，所以洗的时候给它放了一点。衣服洗好了，见证奇迹的时候来了，不知道会不会翻车。我的天哪，这洗的也太干净了吧！衣服上面的油点子和火龙果汁、芒果汁竟然都给泡掉了。不仅能洗白色衣服，还可以洗彩色的衣服，就连最脏的毛巾都洗得干干净净。这也太神奇了吧！这款老管家的爆炸盐，它能有效的清除黄斑及常见污渍，像果汁渍、血渍、汗渍、油渍、轻度霉斑等等，能去除食物中顽固污渍，去黄增亮，护色增艳，白衣亮白，彩衣亮丽。家里有难洗的衣服都可以用它来泡一下。这款爆炸盐39.9块，给大家发2大桶，到手整整4斤，给大家带的还有运费险，可以放心下单。